导演，请你用2个字形容一下，就是4位主演，每一位就只用2个字形容。我这考试啊。我觉得就用2字，我能多说2句。行，可以。因为我觉得他是看起来很安静，但其实他是挺有个性的一个，就是王村啊，美女，挺有个性的一个。吴亦凡比较难说，这个人不好说，不好说也得说，不好说的原因是什么？就是他其实挺极端的，这当然也是我为什么找他的一个原因哈。就我觉得他一方面是有那种很酷的、很明星气，真的他一站就有那种感觉；但一方面他挺二的，就是一小孩儿，然后那个一呲牙笑，所有人都傻了，就那种感觉。好，笑的时候要闭上嘴。对啊，佳佳是我第一次看见她，我就很惊艳的感觉，就是我真的她特别好看，就是以前看照片什么的，然后我看她本人的时候她完全没有化妆，但是就特别好看一女孩。对，然后那个对，不是有什么内在的东西？有外在就够了。对，内在当然不用说了，她长跑，然后自己还学长笛，就是也是出生在一个音乐家庭吧，算是，然后自己也反正钢琴也能弹，长笛也在学，然后还去跑马拉松啊什么那些，这够内涵吗？特别好，有点不好意思。文艺世界的。对。然后那个张超其实就是一个典型的北京小孩，因为我们俩算是一个学区的，虽然我比他大很多，他是朝阳中学的，就是说话呀，整个的感觉，然后就是我看到他，我觉得他很阳光，很那个，而且对，而且就是也是，我觉得他们俩也都有像的地方，就是唱歌的时候好像都很酷、很忧郁那种感觉，平常其实都是非常阳光，所以我觉得他们为什么找他们4个人，我觉得他们站在一起，我真的有那种，我们第一次在棚里拍照片的时候就觉得，真的是那种青春的荷尔蒙扑面而来的那种感觉，就在一起就看着就高兴，然后当然我也很高兴了，就是这样每天拍戏多有意思啊，对吧？就是我觉得整体来说给我其实挺强烈的这种荷尔蒙的，就是真的是荷尔蒙，青春荷尔蒙，很干净，然后很健康。几位演员都是第一次跟老徐合作，他刚才讲了你们这么多部，你们也讲一讲他们的分别，说说跟他的合作，然后他的个性跟你们之前想的有没有什么不一样？工作的时候跟不工作的时候有什么不同？先说。因为这是我第一部电影，然后也是我第一次跟徐导合作。我觉得，首先是我非常大的荣幸能跟徐导合作，然后因为，第一次能够就跟这么棒的前辈跟棒老师合作，是我一个非常开心的事情。因为在无论是拍戏啊，还是私底下也好，他都是可以给我很多帮助的、很多教导的一个老师。对，然后在工作方面更加不用说，因为他非常的敬业，非常的专业，然后细心耐心嘛，所以我觉得是我的荣幸能够跟徐导合作。有这么难说吗？没有，我就不知道大家谁先说比较合适。当然我也特别高兴，特别荣幸能够参与到这个剧组里面，特别感谢，首先感谢给我一个这样的机会吧。其实一开始就是没合作之前，我们都很了解他，就是知道是一个非常有才气的导演，是一个我们应该说是心里对于年轻女演员来说一个学习的一个对象吧，应该说是一个非常真的，我不是说那个有任何那种，有时候我应该不在乎，非常有智慧，而且在拍戏上他因为可能是做演员，就是特别顾及我们的感受，又一方面是导演，一方面是朋友，有的时候又像姐姐一样，或者是老师一样的，给我们很多的关心和照顾。因为其实我跟徐导的渊源
在于其实我们都是电影学院毕业，然后都是同一个系，她算是大师姐，但是她一路过来的成绩是，其实作为一个演员，说实话，就是作为一个演员来说的话，是觉得挺羡慕的，就是会比较羡慕。就是从一步一步走到这现在，但是从我个人的感觉是，刚开始其实在不认识徐导之前，我会觉得她有点感觉上看上去就是比较容易不可亲近的那种女生，因为会看上去她很有气场，但是真正了解以后，你看到她工作的时候，她每天可以穿成很漂亮的一套洋装，然后会化自己淡淡的妆或者怎么样，但是她私下的时候，她又很像小女孩，可以跟我们大家玩在一起，然后嘻嘻哈哈的，但是一到工作的时候，她又有女性的那种睿智，所以这应该是一个女生特别想去就是想成为的一个人的，对。然后呢，这个也是很感谢导演，然后能给我一次机会去演这个戏。然后因为这部戏也是我第一次在电影里面去演主演的一部戏，然后也很感谢导演能把这样一个就是比较好的角色给到我。然后我觉得就是导演在平常就是在现场的时候，可能是一个比较知性，然后有霸气的这样一个角色在现场的时候，然后在私下的话就像一个大姐姐一样，对，平常的状况就是这样。还是一神经病。哎，对。这次剧组里有很多捷克的那个工作人员，你觉得跟捷克工作人员合作和跟中国的工作人员合作当中有什么区别吗？就是有些什么差别的感受？我觉得他们特别好，就是特别专业，真的。就是因为我之前也在英国拍过嘛，也是欧洲，但是真的，当然我不说英国不好，可能选的那个团队哈，所以也是因为英国上次的教训嘛，所以就这次在选择团队上的时候，其实花了挺多的时间的。所以这次选的团队，我觉得特别就是按部就班，1、2、3、4、5。但有的时候他们有点像德国的做事情的方式。其实我是一个业余导演，就我主业不是学导演嘛。虽然拍了这么多，其实我拍摄的习惯是很随意的，就是想到哪儿我可能就弄到哪儿。但是就是在他们看来，就有的时候就觉得，哎，怎么这样，都给计划好了。但是我其实拍了5个电影都是这样随意拍的，但是他们就真的是很有序的，而且我觉得特别值得说，我觉得他们的美术非常好，就是美术部门、道具部门，我觉得是一个电影，其实一直是我觉得相对中国电影来说是一个偏有好的，但是可能大部分都那样。但是这个我觉得这次我们跟他们合作，就觉得他这个一个国家还是有一个就他基本的一个素质，教育、审美、趣味那些东西。他不会拿出来让你觉得怎么这样的那种东西，包括美术也一样，就是包括它历史感。我们还有一段故事是1940几年嘛，真的，当然我们摄影老师也是特别好的老师了，就是他那些所有东西的质感，而且你就发现你到一个场景，他永远给你的东西是多的，他永远不会让你说这个东西怎么我没有这个没有那个，他永远是给你更塞好多东西进去。我第一次看我就说怎么那么多东西。但是后来我发现他的习惯就是让你剪，你不要你可以拿走，但是我不会让你说为什么我没有这个，没有。对，所以这一点我觉得就是你真的拍电影的时候，你会觉得这太重要了。导演问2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是我觉得这边的2个好像有点像，长得有点像，气质有点像，然后那边2位也是，是不是？拍久一点，是拍久的是原因还是戏份啊或者角色啊都有影响？我觉得可能是找的时候，我其实一开始也没有觉得他们像，因为都是一个一个单独看的嘛。可是后来我觉得你看挺准的，真的越看越觉得就都挺像的。这边就2个人也是都是那种像，而且都是2个男孩都个很高嘛，就现在叫什么最萌的身高差吧，最萌身高差。然后2个都是当然都是大眼睛了，然后都是那种小脸儿，包括气质上也都会有相像的地方，所以反正确实是有点像这一对儿一对儿的。角色上也是一对一对的这样安排。对。第2个问题就是感觉整个剧组都好瘦，是你们有这样一个竞赛吗？乌拉格饿的，吃不惯。没有，我是在他们的激励下变瘦的，他们是本来就瘦，坤是一直特瘦吧？说最近胖了点，因为开始想让我上路。对。
想让他就是因为我觉得他胖了，因为他本身轮廓很鲜明嘛，我觉得稍微肉一点点会柔和，会更漂亮。然后一凡是刚来的时候其实有点胖，那时候不让他吃。然后现在好了，现在好多了。可能刚来的时候也是因为累嘛，好多事儿，然后就有点肿，可能睡觉没太睡好。我让他练块儿来着，结果就练成这样。然后渣渣是人家跑长跑本身就不胖，但是我们所有人的榜样都是坤儿。对，因为在他面前所有人都是大脸。胖了，这个戏胖了好几斤了，是吧？问一下问一下老师吧，就是网上说吴亦凡是一个360度无死角的一个美男子，然后在你眼里，你认为是这样的吗？你算是他的脑残粉吗？脑残粉，脑残粉确实不是，但是我微博下边有很多脑残粉。那个，对，亦凡真的是他，我觉得他就是那种摄影师杀手。真的，你看到他你就想摁照片，那个没办法，你在镜头上看到他，你就会觉得他。当然，其实本人我第一次见着他的时候，我觉得一点都不比镜头上差，而且他确实是天生有一种气场，叫明星气场。这个真的是有的时候，这个也是叫什么礼物，这是一个礼物，就是真的是老天给的一个礼物。但我觉得他还是很努力的。我们这里面其实让他学了好多东西，就是对他来说其实挺不容易的。那我呢，就是每天跟拿着个小鞭子似的，就是说要多学。但是像老师有时候都跟我急了，说你试试。但我是觉得，因为聪明嘛，其实老天有礼物，自己也聪明，那就应该更加努力嘛，对吧？那我觉得他也是非常努力的。学了好多东西啊！学了什么呀？学了钢琴、大提琴，当然上了点台词课，对，挺难学的，而且难度都挺大的，尤其是大提琴部分，那个很多段曲子，然后老师都说是不可能学会的，然后我就闭着眼睛说一定可以学会的，然后就反正是要拉很长一段吗？反正很多段吧，而且都不是找的练习曲，都是其实本身难度挺大。这都不是替身，不是替身，完全没有替身。谢谢徐导，继续努力。没有，徐导教导很好，那为什么徐导找演员的时候不找一个就本来就会的，然后也要找一个人重新来培养？我找一个会的，但是因为第一会音乐不一定会演戏吧，还是两回事儿了。然后第二，我第一次看到他的时候，我就觉得，因为当时确实我是不认识这些现代新，尤其我又休息2年，我也不看电视，也不看那些东西。我们公司小孩给我拿了一群的人的照片嘛，然后我当时在就是那么多那个一个 PPT 的文件里，我当时就觉得那个他就是就真的很出色吧。然后我觉得我看人还挺准的，我觉得包括他们几个，我觉得都是那种又有自己的特点，然后又很干净，我觉得这个也很重要。包括2个女孩也一样，就是像坤儿，就是干干净净的一个女孩，就是不是那种脂粉气很浓的脂粉气啊，然后身上也没有什么毛病啊，或者是就是所谓演艺圈的那种样子的，其实我也见挺多。包括渣渣也一样，就我第一次看见她的时候，因为这是她戏里面的一个服装造型，但是我第一次看见她的时候，我觉得这女孩真的太干净了，就是所以我觉得我这次找演员呢，有一个很重要的，包括那个张潮，我觉得干净是一个其实挺重要的一个，对，因为我们其实见到太多那种脂粉气的，然后自己就一身演艺气的那些演员，其实我个人是挺怕那个，因为作为电影来说，你人是生活在电影里的，你不是说在舞台上或者说是个明星，他必须要
浮在生活的表面上，它才能塑造人物，所以就是这点其实挺重要的。